日前，随着最后一段路面沥青摊铺完毕，二广高速越境连州至怀集段路面工程完工，本月底通车在望，通车后将与湖南境内的二广高速无缝对接。届时，车主无论是北上湖南的永州、邵阳、湘西，以及去往重庆、贵州等地，还是南下广东连州、肇庆、广州，以及前往粤西、海南等地，将实现全程高速，预计可节约时间2个小时左右。